我放过了邵振荣，你是不是也应该饶了我？于正，你小子以前单干的时候可没应酬过我啊？怎么，现在管雨天了，谈生意倒积极起来了？可不嘛，毕竟是我父亲的事儿，我能不上心吗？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对了，突然想起点事儿，你们先进去吧，等下忙完了我就过来找你们。你先走吧。你喝酒了？我喝酒不关你的事儿。现在是下班时间，你管不着我。想好了没有？打算什么时候跟郑荣和好？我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我们两个已经不可能了，怎么你们都听不懂呢？到底是你疯了还是我疯了？不对，我们都疯了。杜小苏，你凭什么？凭什么利用别人对你的信任？郑荣死心塌地的爱着你，你倒好，不懂得珍惜，还变本加厉的践踏别人对你的爱。那你要我怎么样？我能怎么办？你告诉我，你以为我想让他痛苦吗？你以为我想伤害他吗？我愿意看见他难受吗？你还不愿意？宁愿跑到酒吧来喝酒，也不愿意去见他。怎么，杜小姐你还难过了？啊？我看你是喜极而泣，庆祝自己甩了一个备胎吧。是，你说的没有错，我是喜极而泣，是我的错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我不应该闯进你们的生活，我放过了邵振荣，你是不是也应该饶了我？雷总，强扭的瓜不甜。雷总，你不明白吗？Taxi， 直走好了，师傅。